美之前，先上美团。本节目由安心又省钱的美团医美独家冠名播出，助力大脑年轻态，银善存。本节目由银善存赞助播出。完全就是谈恋爱嘛，终生印象深刻。他好像呈现出来越来越温暖的那一面。你肯定写李周，不用想，他很那么照顾你。就觉得可能他只是友情的信号吧，就觉得你一直在换人，大家都一样的嘛。但你没感受到我不喜欢你是吧？我对罗非没什么兴趣了，他对马晴的感觉是更强烈的。我有点开心，我得想尽一切办法，就是最后几天了，我们都可以去争取。现在真的是大家公平竞争嘛？最重要的你是由他来决定选择我。15天的旅程接近尾声，距离大告白还有48小时。你们即将迎来最后一次分组约会，在大告白之前，每人还有一次机会，随时发起最后一次1v1。希望你能在告白前听清彼此的答案。内心很宁静，如果你真的把自己心放定的时候，其实是你能享受当下的。所以今天一天，明天一天，后天就人很多的，很闹的。对，我说实话，会有压力。对于我们这个年纪的人来说，这些事儿其实都是需要经过反复考虑，是比较慎重的。可能年轻人他们有的时候不急，会有矜持，是因为时间还多。可能到了我们这个年龄，往往这份勇敢其实更不容易的。我觉得我自己可能是没有那么大的勇气迈出这一步。对，如果你说对情感各方面，我还是喜欢慢慢来。150天是最好的，如果没有，起码也要3个月吧，2、3个月是更好。一切交给缘分吧。对，暗了。好，可惜不是你，有这种啊。我和萌晴去约会很开心，这是2个人的互相的感受，我感受到，我想多了解他。我还是觉得需要慢慢的，斟酌一下。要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，因为爱情总是难舍难分，何必再难一点点温存。马上就要结束了，还是这种比较暧昧，但是又没有任何关系的时候，觉得好像也不清不楚的吧。今天是最后一次，所以一定要抓住这个机会。Hello， 你来啦。哎，你是所有人都接触过了吗？有的时候需要取舍。我其实蛮吃惊的，我们之间没什么东西好讲的。我跟马晴不同点在哪？我来听一听。你把我说哭了。有纸巾吗？那里有纸巾吗？所以不想就是昙花一现。没有人做牺牲的话，这么远的距离，要么只能老是视频。感觉整个行程我就跟你聊了最多。跟我聊的是最多的吗？是啊，我跟你聊天是聊最多的。对。对啊，明天就是表白呀。哦，明天还有表白吗？他们？不是他们，是所有人，好吗？是吗？哦，我摸不透他。女嘉宾先去。各位男嘉宾到小院去。今天又有新规则是吧？今日缘分天定，
将由抽签完成分组。抽签应该是有抽签盒吗4片树叶。啊，树叶，随便抽吧，看命吧。天灵灵，地灵灵。干嘛？这个要抽吗？抽签，抽这个？对。拜一拜，拜一拜，起开，起开，起开。你刚才说天，你俩真行。他说天灵灵，好，过来，变大树。帮你拿些什么，给你垫一下什么？当然肯定保佑跟马晴一组嘛。啊，出来一个，出来。行，这是天意嘛。都该同时开吧。别把我抽到，我不擅长的活动，那我得找个擅长的人陪我。到了我们这个年龄，我觉得我们可能在某种程度上也相信命运。好神秘呀！没有想跟谁一组，但是有想不跟谁一组。哟，看得见吗？我是 A。谁是 A？ 我是 A。我也是 A。呀！哎呀，我们俩一起。真的很开心，我觉得就是天注定的缘分啊！那有兔子在，肯定就是很乐呵。我们俩就是姐姐弟弟这样的感觉，就是嘻哈哈、吵吵闹闹。嗯。B。我是 B 组。可以玩到一起去，可以安静一下下。今天可以稍微的休息一下。我也是 A 组，我是 B 组，谁是 B？ 我第一会选梦晴。那保佑跟马晴一组嘛？谁是 B？ 我 B 组，我 B 组，我也是 B。哎，怎么会 B？ 没想到，哎呀，事与愿违。哎呀，还有谁是 A？ 你？我是 B。他 B。你呢？B。你呢？你也是 A。B。为什么5个 B？ 哎，我跟你说啊，重新再来一遍啊，3局2胜啊！3局2胜，很明显你就是 A 组啊，这还也只剩你一个而已了。他是 A 了，怎么可能有5个？什么情况？时间不多了，如果你不再让对方了解你更多，那你可能也就没有太大希望了吧。在劫难逃，没有啊，就是肯定是就有一点落差吧。上天就是派他来考验我的吧。人生海海，怎么会遇到你？今日2队的游玩项目分别是出海跳岛游和高空餐厅。嘉年华，大家可以凭手速争取想玩的项目。啊！我要 B。我要 B。每个人的想法都不一样。结束了 ，finish。A 组是这个，这个好，这高空的车特别爽。我一直想下海嘛，我想去出海。我不想出。昨天就没下水。别跟小孩子一样。他就小孩。走。听姐姐，听小姨的，听小姨的。好，行，听姨的。就觉得挺想去下海的，有点遗憾。但是我就觉得，其实去玩什么不重要，跟谁出去陪伴重要。
就是我觉得其他人还是很兴奋的嘛，我自己确实是对这个就是还是有胆怯的。对，我们有些队员是，对，有些怕水，对，他不能对。对我来讲是差不多，然后但是对李李来讲，可能是水上运动，他可能是没办法参加，他不懂游泳，也很怕水。对啊，这高空不是高空也不行，高空我也恐高的。对。其实高空那个可能更可怕，因为他是要吊上去，我们还是水的吧。对，还得是懂你的人是最好的。行了，快点结束吧，别磨叽了。行了，行，定了，走吧。咱走吧，还等谁呢？没是吧？就等着出发。对了，你昨天包里面还有我一套衣服。那叫衣服吗？对呀。那不是内衣吗？内衣也是衣服呀，你帮我洗了吗？我没有被要求提供这个服务。那我今天要求你，你会帮我洗吗？行，好说好说，就这么定。好，走了。B组。B组是不是很厉害 ？B组万岁！又玩了奇幻的项目。对呀。下来吗？好。OK。哦，慢慢走，慢慢走，我先走。OK。好，好，你好，谢谢。我这是顾头顾表尾顾，谢谢。哇，这个 view 真的，哇，太美了。Welcome to my island 。船停好了哦，准备下船。哦，小心小心，慢慢走。很危险的。嗯，你们两个走中间啊。手吗？绅士，是，对。我们两边嘛，你们在中间。没事。那扶。一人一个，一人一个。OK， 好。没事。我怎么像那老佛爷那小李子样子？小心不怕。像喝多了一样。很有经验吗？哦，真的在动。对。你走在水上。Sorry。哎，你们听到了吗？听到了。每天3次起码，今天第1次啊。所以我如果嚷到5次会有鼓励是吗？是，到5次那就大家有奖励。哎，你说他们的背影像不像一对老夫老妻的那个感觉 ？Yes。For a second, I almost forgot all the wreckage. This hole full of hurt where my chest is. I felt like a person again. 真的有一点哎，是不是啊？很优雅的。Oh my god！ 喝醉了。我们俩看上去像是喝多了的。我们不像那个，我们很优雅，我们就是2个喝醉的。欢迎各位到我们的香蕉湾沙滩，然后呢，我们也是有深海潜水啊，海底漫步，香蕉船降落伞。我看到了 SPA， 我适合这个，非常好。香蕉船是这样做的，对，不会掉下去吗？这个就应该，这个会往后面吗？是我们这边选吗？要我介绍是秋天，或者是对，或者是，但他们不会游泳。不用会游泳也可以。哦，是戴个白色的太空帽，正常呼吸。他就是带着一个氧气的，就慢慢走在海底里面，不用会游泳，就走而已。我不要。
最危险的应该是我们玩最危险的游戏吧 ，massage。哦，对对对，很危险，有机会骨头会断。对。我们玩什么项目啊？香蕉船吗？哦，你们去玩吧。我觉得那个秋千挺适合我。啊，走吧，你坐中间。我去给你们堆城堡。我不喜欢那些激进的游戏，所以这个年纪了也知道自己需要的是什么，我还是选择适合自己的吧。不参与没问题的。那如果他不想参与，何必要逼他呢？对他自己觉得怎么样舒服、怎么样舒适就好了。所以我尊重他的决定啊，我也觉得很支持他。再见了，早日凯旋啊！拜拜，注意安全啊！那个秋千很危险。好的，好的。我觉得，那我参与一个项目，我再去留下来陪他的话，就很好，他又不会有这种愧疚感，然后就可以还是有一个约会一样的一个活动。第二排开始坐下去。麻烦你一定要跟他说慢一点，好吗？快一点的泰语怎么讲？溜溜溜溜。哎，这样速度可以。当时看到他们那个没有像我想象中的那样刺激快，我就觉得啊，可能这个样子我是也能接受的。我是犹豫了一下子，后来我又觉得，他们毕竟都开出去那么远了，再翻回来，我又觉得啊，就不要打扰他们了。这个荡不起来呀，有人能推我一把吗？不要学我！我没感觉危险，我要睡了。睡过。溜溜溜溜。哦，回来了。哦哦，他是画了一个爱心吗？玩完以后，我觉得看到丽丽一个人在那边的话，她也闷了。我觉得不如坐那边聊聊天啊，然后就陪陪她聊聊天，我觉得也蛮舒服，我也很享受那个过程。你们两个玩，因为我手不能进水，那我想说丽丽反正一个人，我也陪陪她，这样就好了。他这两个他不要玩，她都不玩了。OK， 我也不能进水，你们玩。OK， 你要不要玩潜水啊？我不要。不要，那坐一回吧，我们。好。啊，我拿瓶水。喝完放地上，那就不应该。等一下。聊吗？我不要，我不要。啊？好。你要装个样子给我也可以的。你要装个样子给我也可以的。有点，对。嗯，好。好 ，OK， 好。哎，他们出发了。哦，你不去吗？我去。那他们两个去玩吧。他们不会不带你玩了吧？不带我玩，我跟他说不玩呢。我说不玩呢，我说。因为我当时第一感觉，我就他可能是不是会考虑到我的感受呀？就觉得这个人还是很贴心的。
岛上叫什么鸟？西什么？哎，哦，就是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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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，就是它，对。那。它的。哦，一说就来了。后来我才知道那是爱情鸟，太神奇了。就我们在议论它的时候，它居然就降临了，可能也是一个好的兆头吧。没有一个树空让我拍到它，你把它叫过来。你觉得我叫得过来吗？哦，飞走了。你看这个，哇，布偶窝它很优雅啊。哦，两只不同颜色，但我喜欢这一只多一点。这个，但是我的朋友都喜欢这个。是啊，他特别一点，特别喜欢讨好人，他可懂。哦，那你自己喜欢哪一只多一点？你喜欢连着那一只，对不对？对。你刚刚有荡吗？对呀，我在上面一个人怎么荡起来呢？荡一下，我推你也可以啊，来。好呀。上得去吗？能啊。来，我帮你拿着。我可以吗？哇，等一下，停。那个，太滑，你太远了，这个太远了，对不对？你放近一点，你才做得好吧？好。OK， 好。OK， 好。我今天接的凤姐还是不错。哎呀，真的是好美呀！这个。对啊，我觉得天气真的很好。对吗？哦。这样也 OK 嘛，能接受。能啊。你来上来荡一下吧，我在下面推你。来呀！电我你。你不觉得好搞笑？你要给我拍一个照片啊？对啊，等一下，从这边拍吧。这一下吧。小心。我们走走吧。可以啊。哇，好安静哦。这样玩水也 OK 啦，就也舒服。哦，也不一定要游。踩沙好舒服。这很柔软、舒服的沙。哎，一下子全部人不见，你发现哈？对啊。整个沙滩变私人沙滩了。我们聊天都不会故意聊什么的，不会故意尬聊，就是因为对他比较了解，不讲话，两个就静静放着呆，看着天空也很舒服。对，回去了。对，回去了。不。等一下，让我们走的时候。就走的真的是很慌乱。不是，主要是很多人走过，你知道吗？水会拿着吧 ？OK 吗？我需要扶一下。哇，这么高啊！哇，这么高啊！哇！等会儿是那个最高吗 ？Picture 一下。紧张的大哥 ，Hello， 不紧张吗？真的？骗你们的？紧张吗？骗你们的？他都哭了，哥们儿，他等会儿会不会哭啊？
我之前受摔伤这个事儿，其实我是心里有这个应激障碍，我一直对高度我都会心里有紧张感。哦！上去了我给你拍，旁边那个是个酒窝男生，这酒窝都吓没了。哎呦！谁敢往下看呢？不怕吗？可以躺下去，宝贝儿们。来啊！哦，我真的这样更舒服。是什么？躺下来给我拍一个。拍，而且我躺。躺呀，躺呀。我不躺。不是，这样好放松一下，挺舒服的。你这样看那个上面更舒服，看到没？对不对？我是喜欢用比较幽默或者是一些风趣逗他的方法，让他稍微有一点点缓解情绪吧。我是很希望他也突破自己。快点的！你不行吗？你不行吗？好，行，听姨的。不是，够不着吃的了。对啊，躺着吃什么呀？不是。我们手抓手，来1 2 3，手抓着，你跟那个谁的手抓起来啊！我回头跟他亲密的话，今后我就跟马晴也不好解释，要保持一个度，这是我的一个原则。他胳膊太长了，抓不着。怎么样？好不好玩？1 2 3，左右左。送你一朵小红花，不恐高了。我这次来最大的收获就是把这事儿办了。来把脚给悬空，舒服吗？哎呀，这照片真的是人生之脚呀！陪你克服了恐高的那个女生的脚，怎么样？行吗？咱俩用只鞋下。今天这个其实体感是比较高的，我觉得我都没有很抗拒的这种意识出现。其实我也很感谢他，因为其实他的性格嘻嘻哈哈的，就很容易带给别人快乐，然后会让我就是不注意这些。邀约兔子，剩下时间不多了，我觉得就是需要时间说一些话，需要有些深度的交流。祝贺我们生日！我们现在也高空的啊，哥，开心吗？既来之则安之呗，对不对？哎，你说在这个地方，要是什么求爱啊、求婚啊、什么求情啊、那有点高反。看他脑袋不清楚，不能信，那不就答应了吗？他是。我就想，当时那个高空，我不知道他会不会爬高，我就想，哎呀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还应该让马晴带马晴再走一遍。慢慢后来的时候，就拍了很多东西，其实想着回来要分享，想给马晴看。我们现在是在50米的高空上吃饭，哇哦，太美了！那我帮你拍一个嘛。好。好美呀！看看你的背后，好漂亮！我就觉得好像梅是今天有点像我跟徐工，我们3个人在一起玩。其实梅也蛮沉静的，但是梅的沉静，我就觉得你如果是一场约会来判定的话，她的沉静就只有她自己啊，她没有她身边的那个想要的那个男生，她只有她。好美呀！看看你的背后，是灰的，好漂亮。哦，好漂亮！哎。
so sorry。别弄到你裤子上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谁说刚刚怎么碰的？没事没事，没关系，这不是这么岁岁平安呐，真是的，哎呀，多少事儿啊！玩嘛，小心点，那边有碎玻璃。没事没关系，我不动。别扎着啊，这菜也别吃了，让。哦 ，cheers cheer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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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heers， 来碰一下，来碰一下。走。所以我就看到不同的他，就之前会觉得他说话声音比较大呀，然后一直在输出什么的。哎，别坐我脚上。我拒绝拉眼睛。我们俩单独，那我们俩单独去。你问他为什么姓罗？你跟罗永浩姓的？对，一直在跟我聊天。他的抢夺欲有点强。我让你了啊。啊。那我觉得这个时候的感受又是完全不同的。这个腮红，你看看，自在的。哇，这地方还真热闹啊！是啊，哎，看那海。我们今天去哪儿啊？我带你去泰国人必须去的地方 ，7-Eleven。哎，好啊！听说这 7-Eleven 里面有特别多的只有当地泰国人才能吃到的美食。7-Eleven 有很多泰国特色商品，以及非常好的纪念品。我们进去逛逛吧，好不好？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7ยินดีต้อนรับค่ะ。你好。哎，我已经计划好买什么了。哎，我帮你拿。这个也可以加热的，超级好吃。还拿吗？不拿我关了啊。OK 了，好。什么？哎，这个好吃吗？那多拿2个呗。这个超好吃。我想吃这个甜品。太棒了，今天学一下。徐工有什么想吃的没？他洋气人吃三明治。我们俩去买单，你们去找个座位先坐下来，然后加热等我们过来啊。不等我们跑了，我们先吃它。再买点菜。我再来。要让他帮我们加热哦。门来了 ，Thank you， Have a good day。感觉每个都很好吃。大家坐吧。拎勺子。我的都是主食。对，我们把这些都带给他们一块吃。好 ，OK。感受一下泰国风情的 7-Eleven。我这个拿回去吃了。哇，真的好漂亮呀 ！That's beautiful。太美了，跟我这个衣服很搭呀。对啊，好好看呢。日落时分说爱你。爱你，对，日落时分更爱你，应该是。哇，令人窒息啊！这个景色是他们不会有的。对，就该我们看到，也只有我们4个人看到。好漂亮啊！这也太好看了吧！感觉是一个反过来的地球嘛，有点就像诺兰导演拍的电影嘛。这个才叫日落时分。对，日落时分说爱你。风景很浪漫，我们做的事情很浪漫，我很开心的和他一起去体验一个那么浪漫的一个事情。没有了，下去了。我来看看有什么好吃。甜点，要吃吗 ？Tart。甜点可以啊。寿司我不爱吃。啊，不爱吃啊？爱吃。对。哦，没想到，没想到啊，很自然啊。这张非常特别，非常特别啊！这个最完美，没有比这个好。我拍的很不一样，非常不一样，我觉得真的是猛禽，包括他的动作，他姿势，真的代表他在船上，包括他的表情。你看吧，就是这个表情，包括他的颜色都很棒。
完全没有调过。不要，没有，我觉得这个很好哈，我觉得很好。你们两个真的直男审美吗？没有，这是很对，很自然。这是艺术，好吗？艺术。我需要艺术，但是我需要俗气一点的东西，就是只有美了，不要那么。罗非，你再帮我拍一张端正的。我帮你拍一张。谢谢。那肯定没有这个好看，我知道。我不挑什么，我就这样拍了，你看吧，这没。我不想给你看。OK， 你看最特别的一个照片啊，然后你到下一个看一看，哪个好看？罗非，我觉得就是他虽然是导演，但是我忘了他是个纪录片导演，所以说他拍出来的照片都非常的纪实。哎，看照片，这个蛮适合你哎。看照片能靠谱吗？那这个呢？看介绍就很优秀呀。自我介绍谁都优秀。说吧，要选个什么样的才能让你安心啊？美团医美就挺好，做医美选店择医很重要。看美团北极星医美榜，都是由行业专家和上万消费者共同严格评选，专业靠谱不踩坑。说的我都心动了。变美上美团，安心又省钱。哇，天哪，这个有点像那种梦工厂，好可爱！哎呀！啊，哎，这样就很可爱，好看的，好看的，看看孩子的开心，欢乐接力啊！哎，玩这个 ，2 times。你来，挑2个。哎 ，rabbit，I want rabbit。OK， you want rabbit？ 这段，越。那个也是个兔子啊。但这个可爱吗？哎呦，好看哦 ，Two rabbit。给我吧，好可爱！给我吧，好可爱！那走吧，换一个玩吧。Rabbit. Okay, thank you. Yeah. You like this? I can give you. Yeah, you're welcome. So cute. 你的兔子呢？啊？你的兔子呢？被那个小姑娘要走了。小姑娘过来问我，她很喜欢。然后说你想要吗？那我再给你打一个。我再给你赢个兔子啊！我想要那只鱼，那个尼莫，对。我就觉得好开心啊！就是说，他觉得一件事情，如果是我的做法，他是赞同的话，他会支持我，而且后续会再补足这个能量槽。对，那一瞬间觉得啊，好靠谱啊！好可爱，谢谢，厉害！谢谢，厉害！哇，这个尼莫好可爱，看这长。就我看他身上就照顾人啊、关注人的一些细节的点方面的话，还是有一些这种亮点。像今天后来不是没有带包嘛，我连我的什么唇膏啊、什么天理糖啊全在他那边。要不补个唇膏？
手机帮我背。就这个以前是没有过的，以前的任何的一段恋情，出门都是我带包，这个可能就是一次蛮不一样的地方。走，分开点，你们分开点好不好？这样的话就好了，往前走几步吧，到了。听导演安排。咱们走吧。OK。开心吗，大哥？我觉得你俩挺开心的。我们俩一直都开心，他这样我们俩每次玩。而且谁跟我俩在一块儿都开心。很开心。你们俩也报个灯吧，赶紧走吧。我们俩不。我不。好像那个谁，李李是天蝎，罗非也是天蝎，然后我和马晴都是水瓶。我和马晴都是水瓶。哎呀，兔子歇会儿，歇会儿。那咱们躺一会儿，咱不说话了，咱们休息休息，静养一下。我今天就没怎么说话了，是你脑袋里面话太多。接着说。你背一个，我背一个，不然都背你身上，不好意思。没事，说这些我都背了那么久了。哎呦喂！我觉得在华欣的这一天，我现在想了，真的是给到非常非常不可思议、极致浪漫、无法想象的体验。开心！木木不是一个去说很多甜言蜜语的人，但是就在点滴的互动沟通过程中间，就会让我觉得被 care、被照顾、被牵着走的感觉，还是心动的。你走前面吧，毕竟我是有这么多行李要背的人。哟，小心哦，你慢点哦。哇，这个震动，好开心啊！又是不一样的体验，每天都有好多惊喜。普吉又是很喜欢的城市，所以真的是充满着喜悦与期待。哇塞，这牛排好棒呀，肚子饿了。真的很好奇他们今天去玩什么了，也好奇他们昨天去玩什么了。他们也会好奇我们的一样。那晚上可以一块分享一下，你怀念想念的 King 哥。可巴卡。你来鉴赏一下。小姨吧。我给你挖挖，我这里给你。先挖个盖子。这块肉这么好，干嘛吃盖子？要不要来？看到很多细的那个。吃不动了？不是，可以吃。我就在畅想，慢慢来。就是来普吉，我还有什么想要做的事情？你扔到海里去。你快点！我不会游泳。刺激。我不会游泳。我会救你的，我会救你的。你的项链好好看啊！你的也好看。穿衣服上了。哦。要有水，没水可能弄不了。这味道好特别。挺好的。
人生就在一起尝试，对，人生就在不断体验。这次的体验就非常的好。哇，你又把我拉回到昨天的那种奇遇记，我觉得。希望明天再做梦，继续做梦。明天醒了就开始做梦。明天做梦啊！明天醒了就有梦。和木木一天一天、一次又一次的约会啊、互动啊，真的好像这种感情就是自然而然的、越来越深度的在建立。那我们走呗。走吧。我的小伙伴们，大家回来了吗 ？Hello， 好久不见，有没有想我们了？是有点想了。今天咋样啊？我就想听学学的恋爱。对，唱片非常的赞，能纯然的享受当下就已经很好了。没有什么关系，就你会慌吗？没有什么关系，也差不多。而且发展太快了，你。那你跟周之间怎么样？我觉得他今天表现的特别好，表现的特别好，真的，就是包括上船下船，他会主动的，就是帮我做一些事情，就很体贴的那种感觉，对吧？包括我就是我没去，最后他也就不玩了，过来跟我荡秋千，在那儿悠着我玩。选他，这好男人啊！就还是很贴心的。但是仅停留在当时的约会的场景里，没有细致的去了解过彼此背后的故事。那最后一次ED你会发给谁呢？发的正你好。好，进来聊。我坐这边可以吗？当然。OK， 好。你有想坐哪里？我想坐在这儿。我能吃个甜点吗？哇，当然可以了。我都没有吃。对啊，你怎么没吃东西？我说你这么多时间，你要不坐沙发，我坐旁边一点吧。哎，是买回来的吗？他们去游乐场。对，他们去游乐场，这个，我稍微有一点点的疑惑，在我们俩的相处过程中，有一个点。你说我吗？对呀，就那天我们去扎染，回来之后都送给了我。对呀，我就会想，当天应该挺开心的呀。对啊。我说啊，他不想留这个纪念呀。这也是一种变相的拒绝，是吧？太可怕了！我把它冲掉了。有个人跟我讲了，你们两个那么亲密，大家有点不舒服，是吗？会让我心里觉得，我突然没得选。我听到这句话时，我非常非常的舒服。比方啊，你找了一个有婚史的、有孩子的这样的一个女性去发展一段感情，你是怎么想的呢？我没就你这样的问题是没法回答的，你明白吗？就是陪伴是最长情的告白嘛。跟在深圳弄了这么久的东西，就有没有说要打破。明天就是表白呀！哦，明天还要表白吗？他们不是他们，是所有人，好吗？是吗？哦，跟你聊天是非常棒的，我一直是觉得这样的。即便是有1%的可能，我也想去试一试。人呢？哇，你这画上，哎呦，这嘴嘟的，这是王老师的技巧啊！哎呀，他想的是你，知道吧？我们俩睡多久了？我都有点看不开了，太不公平了！怎么回事？太不公平了！你们俩就别。打开腾讯视频，看日落时分说爱你，每周3、周4 12点 SVIP 看正片，次日转 VIP 专享。SVIP 福利加码，周5看惊喜加更，
更多甜蜜时刻等你发现。每周六周日陪看正片，超多内容想不停。果然，你刚才说你俩真行。他说天灵灵地灵灵。我们手抓手，来忘了左右左，你那么正经啊？咱俩用之结下。来碰一下。OK， 好。腾讯视频 TV 版、极光 TV 同步播出，大屏观看更沉浸，畅享极致视听体验。关注腾讯视频 SVIP 微信公众号，获取更多追剧资讯，领取专属优惠。现在开通 SVIP 即可享受内容抢先看、大屏观影等特权。腾讯视频 Jump 卡、年轻人专属会员、享亲临现场等10大权益。关注腾讯视频 VIP 官方账号，最新会员权益、福利资讯抢先知。感谢合作伙伴丽丽城传媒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、新浪综艺。